即将倒闭的披萨店迎来了2位狗夫妻，他们直勾勾地盯着老板，万水千山总是情，给口吃的行不行？披萨店位置偏僻，没有顾客光临，好不容易来了2只小可爱，店老板热情邀请狗狗进门，狗狗犹豫不决，刚跨进去却又羞涩地收了回来，因为害怕弄脏地板，即使落魄乞讨也不能丢失了应有的礼貌。就在几天前，温度骤降，万物披上雪白的大衣，这对于流浪狗来说无疑是雪上加霜。贫瘠的野外找不到食物果腹，丈夫望着饥肠辘辘的妻子，他摸了摸妻子的狗头，不要怕，有我在。此时的丈夫像大山一样可靠，聪明的丈夫还真有办法，领着妻子来到一家披萨店。可惜披萨店没有营业，但他们并没有离去，而是守在店门口，期待店家赏口热饭。寒冷的冬夜，他们却只能依偎在路边度过长夜。第二天，这对夫妻早早来到店门口，店主似乎明白了他们的意图，但自己的店铺面临倒闭，对此也无能为力。但看着狗狗恳切的眼神，于心不忍拿出2盆狗粮。虽然店外寒冷刺骨，可是狗狗的心却很暖，因为他们终于吃了一顿饱饭。没想到这个善举被人发到社交平台，很多人慕名而来，欣赏2只可爱的狗夫妻。他们动作出奇的一致，扭头动作同步，就连打个哈欠也是同步的，真是默契的狗夫妻啊！因为沾上狗狗的福气，披萨店很快成为了当地的网红店，是狗狗拯救了濒临倒闭的店铺。他们似乎也彻底认定了店主作为主人，晚上回家就会目送他离开，清晨听到店主的车声也会上前迎接，真的为这个小店增添了活力。看着他们每天流浪街头，店老板还是决定收养这对流浪狗夫妻，还特意为他们准备了一间大房子。得知店主愿意收留自己，狗夫妻真的开心到不能自己。主人亲自为他们戴上围巾，并给他们起了很好听的名字，一个叫大方，一个叫小方。他们终于不用风餐露宿了，终于也有挡风遮雨的小窝。狗夫妻也成为了店里的服务员，他们对人非常友善，不仅会帮助老板揽客，还会卖萌配合游客。他们也成为了店里的吉祥物。之前面临倒闭的店铺生意越来越好，猫来富，狗来福，点赞的你也会沾上这样的福气。